个是 One Piece 非常方便的连身裤，而且呢可以看到现在流行的大刷破的设计哦，破洞感就坐在一单脚而已。然后呢它是做背心的设计，可以看到这个料质，它的料质其实穿起来不会很薄，所以是秋冬可以穿搭的。然后做一个排扣的压压扣，让大家很方便的打开穿脱。然后胸口还有一个小造型口袋，然后将来呢口袋也是两边都有的哦。那裤管的话长度非常的标准哦，大家可以这样折起来或放下去都没有问题，它是有做收边的，腰部的地方有做松紧的设计。对，所以这款的 SML 都可以穿它哦。然后像这种天气呢，搭一个微凉的天气，搭配一个牛仔外套就可以出门啦，非常的方便哦。好，那身上穿的这个是黑色的，还有另外一个色。好，可以看到我身上穿的这一款是灰蓝色，这颜色是不是也很特别也很美啊？然后双口袋给大家，整个穿起来的话呢，可以看到它的这个领口地方也不会都太露哦。那里面一样可以穿一个小可爱，它的这个穿起来就是有点微宽松，因为穿起来是舒适休闲风的感觉，所以不会太紧身哦。然后后面的地方还有做一个松紧带给大家，这边上面也有，下面腰部的地方也有。整体穿起来非常的高挑，因为它是做高腰的设计，所以腰围地方松紧是在比较高的位置，让你有拥有腿长的效果哦。好了，两个色推荐给大家哦，拜拜。